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峡谷遇见你，我是主持人易，我是主持人子易。OK， 接下来有请我们的本日嘉宾登场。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卢同学。我身高183，单身，高，善良，帅。我觉得善良那个你可以割掉哈。嗨嗨，大家好，我是 Ashley。Hello baby, I miss you. Hey. 然后就这样、他想要保持他的神秘感，我们后面才能知道应该啊，所以不要这样提前讲先啦。对，男孩子就喜欢有神秘感的女孩子了。Okay. 我想问女嘉宾，就是大概喜欢这样的类型？我是喜欢比我高的，然后喜欢像我是女儿这样子，就是喜欢那种爸爸类型。爸爸有很多种哦，被宠的那种啊，爹系男友，爹系男友就是那种从头到尾被照顾，那种很体贴那种，这样子什么都不用烦。嗯，对。你最讨厌的类型是这样的？我最讨厌脾气不好的。OK， 这个时候我们要问一下男嘉宾啊，来，小周同学，请问你喜欢这样类型的女生？我喜欢善良的。怎么可以吃兔兔的那一种吗？啊，对，那种很做作的那种。虽然你做，可是我好喜欢。但你最讨厌的类型是这样的？哇哇，这个你讲很久啊，就是我不喜欢那种没有洁癖啊，然后过后可以不洗澡就睡觉的人啊。哎，如果是那种啊，不刷牙跑来 kiss 你，你会讲？哇，我。你们的代表英雄是什么？你们很常玩的英雄是什么？安琪拉、妲己、甄姬、貂蝉。我随便选的，因为你们一起的嘛，所以接下来我们要看你们的默契的程度。我们会在观升级看你们两个的操作配合。哦，他拿射手，小周同学是拿妲己。我甚至我可以打五个人。你加油加油！怎么加油加油？很尬啊他。这样你会玩妲己吗？我听朋友讲是讲走中路的。所以你猥琐一点打。哎，没有猥琐一点打。哎，就是他被小兵打死了，不是不是，没有，你懂这么玩？为什么要安排五个人去给他们？就是看他们两个能不能互相帮忙到最后。我这有点难打哎，我第一次两个人打，第一次是会紧张一点。对对，不菜。喂喂，喂 ，SD 乌雨，呜，一打，乌雨，你看那个小猪同学，今天的目标我会完成一场，今天的目标是完成一场，对对对对，丢到 ，OK， 再打，哎哦，你突然觉得好有爱哦，他都把人头让给小猪同学哦，对 ，OK， 丢二刀 ，OK， 丢三刀。点他 ，OK， 你小心一点他，你打不过你就出一点。我来着，你等我一下。不要，好有爱哦，我来着。女嘉宾已经推到他们的水晶了，你看，哇，女嘉宾要赢了，女嘉宾要带赢了，哇，我要赢了。那为什么他不推他？你要，因为他舍不得，舍不得跟他相处的那段时光。对 ，The beat， 好难呢。我们现在输给人质。压死啊你！给、okay, 接下来你们加一个环节，就是你们两个是一对一哦。哇、哦，来哦来哦来哦！我觉得我赢。哇，好大自信啊、哦、！OK， 他们两个开始的开打了。三星哥进去，哇、哦，我会赢哎！你看一开始先不打对方，我、哦、没有，哎，直接先打。可以，他二级，他二级了，还有多少？哎，没有啊！你等一下，你那个兵器啊在走哎。OK， 他又过来了。被单杀，会不会被单杀？会不会被单杀 ？Beep beep, I'm a sheep. I say beep beep, I'm a sheep. 独具匠心的工艺，源于不断探索、突破的追求。强者无需多言，气场。自由展现。Beep, I'm a ship. I say, Beep, I'm a ship. 我不会被打伤。伤害不够，伤害不够。OK， 小周同学又回家了，他不是在回家路上，就是在回家。他要回家，他要回家。哎，小周同学在哪？
你知道为什么小周同学从红发出来的？但是我觉得这一波小周可能会哎，等一下，不一定，不一定，我完了，完了，炸弹箭，哇，烦死了，可以哦，找不到，超痛，超痛，等一下小周又去哪里？小周同学去哪了？哦，他去打那个野怪。连他连塔的话他都不顾了我，他可能就是暂时不想见到他，因为还要变把自己变得更成长来见到他。对啊，男人的胆大，闪现哥。哎哎，来了来了来了来偷袭了，来来来来找他了，来我埋伏。来几万刷吧，五五技能大招，哇！埋伏埋伏，可以可以，他成功把那个妲己当成兰陵王去玩了。哦、oh, ，OK， 然后小赵大家会发现吗 ？OK， 小赵大家发现。你反应过来。哦，等一下。哇哇哇！哇，他不会补完血直接往上走吧？有可能。哎，哎，真的。还去找他，还去找他了。放下不服的爱情。来来来，来来来，谁、oh. 谁会？是谁手？哇，这个闪现！哇，这个技能。这，我有点不知道该怎么说。我哇，你们这场对决真的是很精彩耶，特别是那个闪现二技能去打那个小兵，那个是个 mistake 来的。最惨的是我逃了，然后去攻击还要被反杀，看得出。你躲的草，我都看到你在哪里啊。整体来讲 ，SD， 你觉得小庄同学的操作怎么样？嗯，玩多一点。叫小庄同学，你对他的评价？不要玩那么多。一个叫玩多一点，一个叫玩不要这样多。想问一下你们两个觉得游戏里面王者 CP 的定义是什么，你们自己个人觉得就是你要我死我也要你死。 你这样不行啊，小周同学，你这样很直男的，我这样找不到女朋友了，因为我是想要杀的。觉得可能以前我觉得吵架还是什么啊，都是在吵嘛，不如打一个游戏就好很多，这样就是打一个游戏和好这样子的意思啊。啊，对，应该是打一个游戏虐他吧。也可以也可以。我把游戏当作是一个发泄而已吧，不想要在对方的身上发泄嘛，所以就在游戏上发泄了，就一有矛盾这样子那就发泄一下。嗯，对，然后我们可能打了王者过去和好了。可以啊，小周同学学到了不？学到了。以现在的时代已经很少有人把这些游戏当作是发泄或者是一个娱乐了。有些女生她不打游戏的话就会觉得男生打游戏在浪费时间。哎，小周同学发泄方式是怎么样的？我去厕所。我发现方式就是打扫房间，打扫家里啊。哦，对啊，洁癖。哦 ，OK， 现在我们给你们一小段时间想讲的话，这样子。我有一天我会反杀你。哇姐，这就是直男。我，你要反杀我？练多一点哦。小张同学，我给你一个时间去练久一点，然后啊，下一次不知道到第几期的时候啊，你再回来。我要证明10-0。每个人都有自己进步的空间，就好像你看，你成功突破拿到一杀，还超越了拿到两杀 ，SD 也是有一个成功突破，按错了那个闪现，再加上那个操作的二技能，你不要再揪我那个闪现。谢谢大家，我是小周同学，请大家关注183X。我懂了，他就是上来打广告的。如果你们想关注他们的各种平台还是什么，去观战他们的笑，看他们的笑话还是什么的话，那这边可以看一下。这一期节目就到这边啦，拜拜，关注起来，观看闪现加二技能。默契发生在每个下一秒，爱上同一种口味。